而由国立台东生活美学馆指导，花莲县政府和花莲县幼师青年服务协会共同举办的原住民妇女皮雕研习活动，在两天的时间内邀请了皮雕技艺专长的师资陈子璇老师担任皮雕技艺训练营的讲师，救国团秉持着暑假不停学，学习不中断，鼓励原住民妇女以及社区的民众共同来学习不同的技能。由国立台东生活美学馆指导，县政府与花莲县幼师青年服务协会共同举办的皮雕研习课程，两天都在花莲学院登场。县府原民处副处长杜彩韵、救国团总干事林耀野共同主持活动的开幕典礼，并表示期望透过这一次的研习活动，促进原住民图腾皮雕技艺文化的传承。在疫情严峻的时刻，大家还愿意抽空来参加研习，值得鼓励与赞赏。救国团秉持着暑假不停学，学习不中断，并且鼓励原住民妇女以及社区民众共同学习成长。原住民产业的部分，这个多年来也是非常的用力的，虽然不一定成效这么好，但是我们还是要对乡亲啊，对这个产业负一点点的责任啊。那我们有部落经济科，那今天我们的合作的单位哈，跟协会合作的单位就是我们花莲行政院助理行政处的部落经济科。这年轻的好朋友也参与这一次的这个皮雕研习啊，这是我觉得很意外的一件事情。因为我长期都是在偏远的县市服务，我都在东部，从基隆、宜兰、花莲、台东，所以说跟这一块，就像刚刚副处长讲的，跟东部啊泛太平洋这一个区块有很深的感情。两天的课程内容包括了认识皮雕、草图设计、作品染色等项目，总计完成作品有动物锁圈、零钱包、名片夹、综合练习等等，自己动手做更有成就感以及学习的乐趣。记者熊，欢迎收看。